喂，是反诈中心吗？我们遇上电信诈骗了。你们没有安装反诈 APP 吗？接收到叶文杰发来的坐标，三体舰队兴冲冲地向地球出发。300年后，一个坏消息让三体人不淡定了，这次失联了。会吗？因为三体舰队到达地球需要450年，三体人害怕在此期间人类科技爆发，如果他们赶到地球是打不过人类，甚至被反杀，那就尴尬了。于是他们派出了质子以光速抵达地球，目的是监视地球和锁死人类的科技。质子是三体人把质子展开成二维，并时刻上电路制成的超级计算机，可以进行通讯侦查、干扰粒子高能加速器等任务。三体也是第一次使用这种高能粒子，由于早期技术的不成熟，经过几百年的运行，质子忽然就失联了。三体人再也无法监控地球了，再也不能阻碍人类的科学发展了。人类会不会发生科技大爆炸呢？会不会变得比三体人更加强大呢？面对诸多未知的恐惧，三体人犹豫了。为了保证三体的安全，波位长老建议直接摧毁太阳系，但是对三体人来说，地球的诱惑力实在太大了。三体放眼整个宇宙，都没有发现第二个这么美丽的星球，而且舰队的能量和资源也不足以让他们返回三体星了。既然无法回头，那就只有死马当活马医了。三体人决定赌一把，继续向太阳系前进。百年以后，三体舰队到达太阳系，发现地球不见了。爷，小破球去哪了？